谁喝多了？我喝多了。没有，我喝多了。我喝够多了。是，多管闲事儿。 人民守内患，
内黄好地方，柴米油盐酱，肉肥酒也香。本县洋葱，今日坐堂审理柴米咸平爱富一案，来，咱传班头。是。班头上堂。哦吼！看，他也叫我嘞。还账啊！还账！你忘了上次我家大爷借你50两，我倒是找你了。哦，还账啊！以后你到家里还啊。啊！见过太爷。太爷。太爷。太爷，我是班头，咱才两家，聚义道齐。啊哦，传白丁，白丁，白丁啊，白丁，太爷叫你嘞，招呼啥？放心吧，不穿东家，不穿西家，偏偏穿我这官家，不像这家，不像那家，爱打不平，我不归自家。太爷是个老家，哎，这喝酒还是个行家的。白丁叩见太爷。下跪，你叫布丁。咦，我咋叫布丁了？太爷，我叫白丁。白丁，詹洪才告你家主人嫌贫爱富，强逼詹家退婚，是真的吗？是真的。太爷，我东家那粮食啊都叫狗给扒吃了。大胆奴才，你竟敢吃里扒外，说起人家主人不是。来，有打。好打。太爷，打多少？打3斤。啊，不打3吨。好。哎，太爷，打。谁不知你老人家是内黄县的青天父母啊，你清如水，明如镜，我敢在青天父母官面前撒谎吗？是我清是明儿家。太爷，你清如水，明如镜啊。是我。是恁。白丁，谁清如水，明如镜？太爷，恁清如水，明如镜啊。真的。真的。干啦。起来。起来。别啦。起来。别啦。是是是，我自己会站，我就是不站啊，我还会爬嘞。这话说的有意思。白丁，太爷，请起来。谢太爷。白丁，来来来，坐坐坐坐。太爷，你坐吧。白丁。喝一口吧。我不会不会。白丁，谁说老爷我清水明如镜？太爷容禀，大街走，小巷串，人人说你是清官，问官司你评理断，光爱名声不爱钱，清官的名字今不换，百姓们听说带笑颜，都说你是前朝的老保县了范。哎呀，你大家这个夸奖有点过了吧？不，只有一个人把你来请看。是我们那东家
刚才对我言，说你千里来做官，为了吃喝穿，咱家高刘庄，才家有银钱，孝敬个二百两，不怕那个大穷酸。这不是胡渣吗？这啊，我去！老爷，我清如水，明如镜，岂是这贪赃卖法之辈吗？我这也太糟蹋人了吧！太糟蹋人了，这个。幸亏太爷你是个清官，要是遇上个赃官，把这二百两银子往腰包一放，把咱秀才一对夫妻活活拆散，拿他一点断子绝孙呐！啊啊，骂谁？哎，我骂那赃官。太爷你是个清官，大清官呐！三四太爷，太爷，馒头在，二百两银子交给太太。对，交给什么？交给太太。老爷，我清如水，明如镜，这银子能交给你太太吗？啊？是呀，太爷，你就是清如水，明如镜，不相信？你问问丫头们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是是不是？是是是！妈的，一时把二百两使跑了。班头在，二百两给你。谢太爷，暂时保管。传传令，财迷上堂。大爷来了。咋样了？安排好了。银子来收下了。收下了。嗯，财迷见过老父母。都大胆财迷，你竟敢嫌贫爱富，强逼詹家退婚，是真的吗？老父母，我与詹家并无什么亲戚呀。什么？并无亲戚？现有婚书伪证，你还敢抵赖不成？婚书？哎，大爷，这婚书你不是让我烧了吗？咋又来一张了？是呀，咋又上了？老父母，要看在二百两的份上。老父母，白雕，哎，过来。白雕，这不是詹洪才呀？这是谁呀？他爹爹詹洪文。不是吧？詹洪文呐！别吵了。我咋能不吵了？人家是冒充，不是？冒充？那你妹妹是顶替啊？这半斤对八两，比一次一样，你别吵了。不管是谁，今天也得把这门亲事打退。下跪，你是蔡家小姐吗？啊！说话，说话。啊啊！俺可是不愿意呀，俺的大老爷。走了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？你嫌人将你娶配詹家，你为什么不给人家娶呀？门儿，福福福福，还有个贵字嘞，还有个贵字嘞，还有个箱子嘞。哥，咱家那么多箱子，我说哪一个？哦，明白了，詹仙公。蔡小姐说了，她家富贵，你家贫穷，因此啊，不愿嫁到你家去呀、啊。啊，老父母，她家虽富，乃是搜刮民财，
我家虽穷，乃是首先门第，难道说我家就不如他家了？当然比他家好。班头，有，把刚才那200两银子送给张相公。是。张相公，给。多谢老驸马。蔡小姐，咱家有了银子，你该愿意了吧？哥，俺还是不愿意，我的大老爷。俺还是不愿意，我的老大爷。大老爷。大老爷。啊？怎么又不愿意了？哥。门传传传。传传传。带带带。咱们成结巴嘴了，这张相公，蔡小姐说她家有穿戴，你家无有，因此不愿嫁到你家。请问老父母是诗书为贵，还是穿戴为贵呀？当然是诗书为贵。本县我要不是读一些诗书，我能做这七品知县吗？今天我这请，我请到底儿。班头，有，把展县公领到棺材，给你太太讲，把我老爷年轻时候穿那最漂亮的衣服取出一件，给展县公换上，与俺这书香门第换换风水。是，展县公，请。光在那赔本的买卖了。多谢老父母。啊，张相公，我可是暂借你用用，不许弄脏了。蔡小姐，你看咱家有了银子，又有了遗传，这一回你可该愿意了吧？哥，这一回咱可该愿意了吧？俺还是不愿意，我的大老爷。俺还是不愿意呀，我的老爷。老老娘嘞。老老娘。大老爷。大老爷。啊，我说。今天你怎么这么多不愿意？俺哥哥说了，就这三不愿意，一愿意就完了。门儿，俺有势力。俺哥是驴。什么？俺有势力。有什么势力？俺哥是精奸。俺哥是混蛋。精奸。鸡蛋。鸭蛋。坏了。金钱银子来换，大字不识你还不如鸡蛋。蔡小姐呀，张相公虽然家贫寒，小小功名金钱赚，你别看他家没有你家富，说不定那日后啊中状元，有本钱我与你做了主，再莫听你呀哥哥啊把那胡乱言啊。
的上下凡。我也不用说我名家，女孩家呀还羞惭，叫你们都情愿。来来来来来，这是办了办的办，当堂一万那接引员，那个接引员办。当当一拜，不能拜，不能拜，我能拜。啊？去。交出来，交出来。嗯，太爷，我家大小姐许配的是詹红彩，这是我们家二小姐。对，我妹妹许配的是詹红彩，这是她爹爹詹红文。啊，是什么？你们怎么搞的呀？把老爷我搞糊涂了。白丁，太爷，你说明白了。太爷。啊！你看他不让我说，谁不让你说？他，你干什么呢？我咋看见你都别扭？往下站，再往下站，大胆点，不行，还得下站，下站。白爹，老爷做主，大胆将来。太爷容禀。他妹妹回从，他都跟他去跑了，夜里把京城派你来传话，催着他把敲起声，他就门儿小姐顶替来冒充，张家带一起来的是二相公，那个妹妹冲姐姐，这个姐姐冲长兄，他都说的是实话，这场官司断了气，你情如水，命如镜，你真是前朝的老包公。好小子，回去再算账。再这算吧，老子不干了。哈哈，这一回老爷我算是明白了。班头，有传詹红彩夫妇上堂。是。二小姐，你看詹二相公有才有貌，你们两个年龄相当，本县做主把你许配詹二相公，你愿意不愿意呀？那儿不愿意，不愿意，不愿意。嗨，俺愿意，俺愿意，俺愿意。我的姑奶奶，你咋愿意了嘞？看看吧，看看吧，太爷。啊，那三不愿意是他教我的，现在的三愿意是俺，那是俺，是俺自愿的。乐坏了！要当堂一拜，当堂一拜。彩萍，过来。不，给你妹妹贺礼。不，贺礼。动员。白天爷，白天爷，白
展相公啊，本县做主彩儿小姐许配领地，赠银200两，一座花烛之费。多谢老父母。太爷，哎，还有50两了呀！啊，哎，白丁啊，说话得凭良心呐、啊。我可只见你200两，要多见你一分儿。哎，我是你儿。太爷，嗯，在哪儿嘞？哪儿？在哪儿？在哪儿嘞？哦，好奴才呀！太爷，过来！太爷，过来！太爷，过来！揪住你自己耳朵了！你过来！哎呀，好个奴才，你竟敢在我的青天衙门贪赃50两，这还了得？来，有活埋。好，太爷，我还有话说嘞。你还有什么话说？太爷，你想想，我怎敢在你的青天衙门贪赃50两？刚才那200两不是给二相公了吗？嗯，那我也给50两啊。干什么？我是给大相公嘞。这话说的有意思，你当面交出。是。大相公，给。费心了啊。哎呀，你这小子。二相公，拜托了，这衣服啊，就当我送给你添香贺喜了。多谢青天老父母。青天老父母，哦，这样吧，以后你们给我送块青天匾吧。圣愿立当奉送。太爷，你看。呀，做好了。这杨青天，阴阳天，杨青天，好好好，这可是你们自愿送的呀。白江，你去咱家照看照看，你的工钱仍有财迷成根。彩屏，你竟敢嫌贫爱富，招摇撞骗，报效公堂，胡搅蛮缠，本县罚你到咱家牢屋3天。白江，太爷，老爷赐你黑红板，对财迷严加看管，倘若再捣蛋，你先打后揍，然后我收监，一切后果由我养。青天，是，朕那是。今日坐堂没赚钱，我赚了一块青天鞭，推堂送杨青天。再见，再见。两对夫妻美如花，不由白丁笑哈哈。丢了银子赔妹子，既非但打又受罚。